林产利用的省思，制浆造纸工业的污染防治。纸为人类创造了文明的延续，制浆造纸却带给我们污染的困扰。由于木材的取得不易，在大量使用次等材制浆的情况下，因漂白所造成的废水污染，就成了制浆造纸工业必须面对的问题。传统纸浆漂白是以氯气为主要的药剂，常会形成含有部分剧毒性的有机氯化物、高色度及高化学需氧量的漂白废水，对环境造成损害。因此，林试所就针对这个问题，展开了一系列利用氧化剂进行氯气漂白废水处理的研究，希望能够改善现行处理法的效率。目前经过研究证实，利用分腾反应可以使过氧化氢与过渡金属离子反应，产生强氧化性自由基，并能与漂白废水中的污染成分发生反应，使废水变成无色。经过色度及色差仪的测定，也都证实了无论是在废水色度、化学需氧量等各方面，都有显著的改善，同时大幅度降低废水中有机氯化物的含量。在漂白技术的开发上，林试所也不遗余力，对于传统的5段漂白工程进行了一系列的实验与研究。接着对传统漂白流程的检讨，探求新的漂白技术，以求能对传统漂白废水的污染问题有所突破。在解决难漂浆的难漂性问题方面，林试所建议在传统的5段漂白 C1D1D 中的第1段，以部分二氧化氯取代氯气，就可以使部分难漂物质受氧化而分解溶出，提高纸浆的白度，而且可以减少漂白流程中有机氯化物的产生。在第1段氯气漂白及第2段减萃中减少有机氯化物的量，平均约为20%到30%。另外，改以非氯漂白剂，如臭氧及过氧化氢为主要漂白药剂方面，改以 Z1PEP 的漂白流程漂白，也积极的进行中。其结果可达到白度85% ISO 以上，并且可以让漂白废水中没有 AOX 的产生，解决了纸浆漂白问题，对于废水污染也有突破性的进展。由于制浆造纸业界的努力，借着再生纸浆的大量使用，不但减少了林地的砍伐，更在环保上提供了相当大的贡献。再生纸是用使用过的纸所制造的，对于纸张上原有的油墨，又该怎么去除呢？再生纸所面对的是因脱墨技术而产生的纸张白度与强度不足的困扰。传统的废纸脱墨是利用化学脱墨药剂、漂白剂及大量的水加以洗涤，但是常因为残留的油墨斑点影响了再生纸的白度，在纸张强度、能源消耗及污染上都有无法克服的困扰。然而，林试所却在改以酵素脱墨的方法上获得了重大的突破。根据实验证实，酵素脱墨法在纸张的综合强度以及脱墨效率上都能有良好的效果，可以提升再生纸的品质，扩大再生纸的使用范围。人类因进步而产生了文明，但是在文明的背后，却也隐藏着严重的代价。在我们不断地为文明与进步全力冲刺的同时，期望我们能多付出一份关爱，为地球的免于污染善尽一份心力。